话啊！我没说脏话。哎呀，你小可爱，你怎么能这样说我呢？你长这么可爱，你说我说脏话？ 英语真的有必要学吗？有呀。你觉得没有必要学？你觉得有没有必要学不重要啊。对，到时候等到你要用的时候，你不会你就难受了，兄弟，知道吧？你觉得怎么样？它不重要，真的。咱们不能自己想觉得怎么样哦，你得到时候你用的时候你不会，你就难受了，兄弟，真的。学啊学。 你小年纪你不学干啥啊？你小年纪你不学英语，你学啥？学谈恋爱呀？学怎么骂人呢？你。